请问阅读成为是论是对于了解生命实相与实证是否有帮助，为什么？请两位老师帮我们回答。陈老师请。成为是论刚刚已经讲到了哈，它是以第八世如来藏为核心啊，来成就三界唯心，一切法唯识。也就是说，成为是论呢，它是明白的建立以第八世作为这个明心的基础，明心的标的啊，是它是明心，是开悟明心的标的。所以如果说是研读成为是论是，那至少你知道你要明心就是要证第八识，总不会读了成为是论然后去把这个第七识或者说其他的前六识作为你亲证的标的嘛。好，那第二个呢，就是说成为是论呢，其实它里面也提到了就是第八世啊，它跟我们白法之间的关系，里面也提到了无法三自性，七种性之性，七种第一义。那么如果说是你好好的去研读成为是论是啊，把这个五位白法弄清楚，那另外透过刚刚讲说里面讲五法啊，相名觉想啊，那正智真如，透过五法的这样一个去做观行，做寻思啊，所谓做寻思啊，名义自性差别的这个寻思，从二圣的能够现观，能取所取，都是生灭，都是虚妄，乃至能够去，因为一开始就已经确信说有第八世嘛，所以能取所取都空，能取所取皆空，那就是能取所取都是空性如来藏。那如成为是论里面所说的，这个时候就是要现前立少物嘛，为是为是性啊，你要先建这个时候就要建立说那个空性如来藏就是真如，因为只有真如它才不会落于能取所取。所以透过这样的对第八世的信受，还有对依成为是论里面所说的无法是寻思，然后能够证是如实智，那我想啊，能够这样子如实的去研读跟修学呢，要能够了解亲证这个第八世，能够了解生命的实相啊，应该说那就是看你的因缘是否具足了，你的福德资粮是否具足啊，你的定力是否修得好啊，啊等等的，所以我觉得是有帮助的。啊，好，来，在成为是论所说的法呢，实际上确实是非常深，但是有平时导师来做解释以后就不同了。因为呢，它是可证的，它可证呢，并不在乎呢你花了多少时间去完成第一无数大劫，而是第一无数大劫确实是可以达成的。以前的中国人实际上是很困难知道说到底怎么样才能够抵达圣位，
现在可以知道了。实际上也将会有人呢证悟眼见佛性，然后呢继续往前迈进，最后呢也可以呢亲证菩萨摩诃萨在地前的菩萨阿罗汉，然后发十无尽愿入地。入地的风光呢，虽然我没有亲证，但呢我知道那入地的风光一定是不一样，因为习气种子的断除和现行它不一样。不一样在哪里呢？根据平时导师的教诲，它呢并不困难。不困难是什么？只要你愿意，这样警觉习气以后，你就把它断了就可以了。那你说有这么简单吗？好，那就等入地以后我们就会知道简不简单了。但是呢那都是可以达成的。也就是说接下来是到底有多少的习气种要断除，有多少无生法忍要学，有多少的事情要成就，就是按部就班一起，就是跟着如来一起修学。佛法呢是唯信乃入，犹如主持老师说了，这个呢你没有信是没有办法进入呢佛法大海的。这一切智海呢需要呢你的信心。如果呢没有信心，想哎这世间上也很好玩，那还没有关系，那呢顶多是严格。那如果跟着呢不相信呢佛法真实，不相信八识，然后呢不相信有阿赖耶识，甚至直接还毁谤，这样就很麻烦。这样呢他永远是很难跟佛法相应的。所以呢要相信在这个世间上遇到的这真实唯识妙理是很困难的。一般可以理解，不是呢修学很久是很难遇到的。在娑婆世界呢这么特殊时节因缘，因此呢诸佛菩萨还有真善之士就一次呢就把这么大的福德直接就倾囊相授了。实际上呢不用呢大家修非常多的福德，师父平时导师的书实际上是公开发行的。那你如果是呢觉得说哎这个价格有如何有什么意见，实际上这里面也没有特别在赚这些什么钱，也是都是呢用这些呢来呢继续支持大乘佛法在以后在中国在呢全世界继续推行的目标。没有人希望呢从这地方得利，那所以应该再这样来看，既然呢这是一个无所得的一个世界，你如来藏一切都具足了，那因此你呢要做的就是去找到它，那一步一步走，然后对以前的那个呢世界生死流转世界呢虽然你还是在，那就说 bye bye， 这样不能说 goodbye， goodbye 好像是说很好的意思，就是真的跟它慢慢的脱离，那你呢会慢慢的变成一个修行的，你的道心会一直增长，你的道业也会增长。佛法它困不困难的地方是在说有没有善知识直接把话直接说这么清楚，直接呢不跟你说一说二说三说。那即使公案师父平时导师也是直接七句册嘛，好一次都说了，所以呢后来平时导师说应该是不用再写了，这样因为七句册已经说了很多了。也就是说教外别传，世尊意思就希望大家能够明白这个道理，不是说世尊特别说要隐瞒这些事情，没有，只是说这些事情太难信了。你因为呢好不容易证悟以后就有人会出去毁谤，或是透过他来牟利营生，这是很难以思议。基本上以有所得的话都是魔眷属非佛弟子，世尊是这么说的。就是说在这个情况下会呢在这个世界上会很明显，那大家应该呢不要呢动摇，因为呢有平时导师出来解释这个论，
我觉得不是一般我们要么是信位要么是三贤位的菩萨呢可以轻易可以得到的，真的太困难。如果自己摸索的话一定错误了。现在坊间也有很多成为世论的这个注解，可是那些注解能够把这个意思解释清楚吗？像心外无境或呢其他的才几个字，你怎么解释清楚呢？好，不过从这个题目来看哦，他是问说对于了解生命实相跟实证到底有没有什么帮助。看起来这位提问的人应该是还没有实证哦。可是我们刚刚座谈的内容最后就讲到说，平时导师写这个成为世论释是要让所有的人都读得懂，代表说你即使还没有实证当然也可以读，读了一定会有帮助的，不可能没有帮助，否则平时导师就不会这样认为嘛，说啊，所有的人都可以读得懂。可是读得懂我们刚刚两位老师有讲不见得代表实证哦，因为实证有他需要的那些福德定力等等的条件在。那为什么读成为世论释对于了解生命的实相乃至于实证有所帮助呢？那因为成为世论讲的就是三界为心，一切法为事嘛，所有的这些法通通都在这个第八阿赖耶识如来藏里面，所以要了解生命实相也就是要了解这个心，要实证佛法也是要实证这个心。譬如说你要是详细阅读了这个成为世论释之后，你应该会知道说原来我的身心都是由他所出生的，相关的一切法都离不开他，所以他就是生命的实相。如果你再进一步理解你可能会发现说原来我每一个人的所作所为所思所想都是在如来藏里面，乃至于你所造作的一切善业恶业也都由每个人的第八世心所储存，所有的果报也都是由如来藏来兑现。从这个观点来看，当然你要是读了这个成为世论释之后你就会知道说原来它就是生命的实相。可是你还没有实证之前，其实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说，读成为世论释应该也是会有一些受用的比如说我们刚刚讲说你知道所有的这些善业恶业乃至于所有的果报都是离不开这个第八世阿赖耶识，果报也都是由它来实现，所以你就会懂得说原来因果就是这样的道理所以从另一个角度来看，其实就是自作自受。你要是能够理解并接受了这样的道理你对人世间的这些人事物就会比较不会那么斤斤计较，就比较能够看得开放得下，就有一分的解脱一分的智慧，乃至于呢你就比较不会陷入种种的情绪里面，就比较能够看得透，就有一分的智慧。虽然这样的解脱这样的智慧呢并不是实证第八世之后的解脱跟智慧，但是无妨，也是你在阅读成为世论释之后所得到的一些功德受用，也是对你的一些帮助即使你还没有实证。那谢谢两位老师的回答。